胖虎，胖虎来喝奶。你觉得你脑袋小，你能挤过吗？挤不过，你就让胖虎先喝。你就喝不了几口饭呢。大蒜，你不许烧窑 A 油啊！长公主是神圣不可侵犯的。我去。你去哪？你都抖了地下了。听听胖虎喝奶的声音。你喝完了？喝奶谁也不是胖虎的对手。胖虎能一口气儿喝小半盘儿，一盘呢，他。两三对儿，不是两三对儿，就是他喝两三次就能喝了了。看看别的猫喝不喝？来，白富美，好看。还是能喝几口，我记着。哎，你干啥晃我一下子？完了舔个腿，你舔腿又舔奶，香啊咋的？英俊好看不喝。来，大帅来，喝奶不？你胖虎大哥都喝了，不感兴趣吗？给，稍微整点儿啊，好香，喝点儿吧，口渴没？你骄傲了，脑袋那么圆就不想喝了？红衣军那个尖脑袋还喝呢？想啥呢？刚一回头的时候，你喝了一口，别以为不知道，要不你就继续喝。胖虎喝完了，满意的离开了。剩这点奶，胖虎转一圈两圈的，他又回来继续喝。我家长公主，长公主来，长公主来喝奶，出来了，别在住那胡同里，想啥呢？出来来。快点的，长公主就是特性，不容易被人接近。我去，我还得追着她。来，哎呦，你能喝几口？喝几口，漱漱嘴，对不？喜欢喝的不多了，只有胖虎现在对奶情有独钟。其他猫，要么不喝，要么喝几口，糊弄糊弄，不喝了。不喝了，这些以后全是胖虎的，胖虎开心坏了。他喝不了，他都想着整个羊奶浴，好把自己洗白。他一身灰蒙蒙的，情深深，灰蒙蒙，少喝一点奶都不行。哎呦，喝的也挺好，不错。继续喝吧啊！我不打搅你，谁过来我也不让他过来，就让你安静的喝几口。打开灯，给母猫看看喝不喝。来，宝宝们，有喝的没？玲玲，喝不？宝宝没喝，闪闪喝了几口。大帅也要过来啊？大帅可以过来，都绝育了。谁过来？大帅过来。俊俊过来吗？好看也过来，过来吧，好看。这边有女儿，有外孙女。那边灯光不亮啊，我就
我过那边拍去了，你们要上镜头的就过这面来啊。